县长卓伯云和觉居法师共同分送腊八粥星云大师墨宝巧智慧心的春联给县府的同仁。县长致辞感谢觉居法师的慈悲开示，并感谢由福三世做的腊八粥，除了送到县府以及其他的公务机关之外，更重要是送给弱势及慈善团体来朋友来享用。这个腊八粥除了给予人补充体力的意义之外，更重要的是粥里面有着满满的爱心与祝福。时间过得很快，我记得去年啊，大家才聚在这边吃腊八粥，一年的时间又过去了。我们很感谢我们刚才法师给我们的慈悲开示，让我们有精神的资粮。我们也很感谢佛光会的各位师兄师姐啊，能够为大家准备这么多的腊八粥。佛光会以及佛光山准备这些腊八粥啊，不仅是给我们的政府行政机关，最重要的是给很多的弱势慈善团体。觉居法师在祈福活动中介绍法宝节的由来。相传2500多年前，释迦牟尼尚未成道时，曾在苦行林修行6年，日食一麻一麦，淡泊物质以求道。后来觉悟苦行不是救济，因而离开苦行林，并接受经过牧羊女师如米的供养。后代的佛教徒为了纪念这个因缘，所以才有吃腊八粥的习俗。刚好牧羊女走过去，就用如米去供养佛陀，因为佛陀吃到这个如米，身心舒畅，所以就有体力走到菩提大雅的这个菩提树下的金刚座上。他讲说，誓不成佛，不离开这个座位。那么，当他修行到一个到12月8号那天，夜读如心而开悟的，是所有的佛教徒为了纪念佛陀在这一天成道。成道之后，佛陀说法了49年，给我们人间带来了光明，带来了智慧，让我们知道我们的人生该怎么走。所以每位佛教徒把这个12月8号称为佛陀成道日，那么也就是法宝节。县长也期许县府的员工可以用感恩的心珍惜这份福报，希望在享用腊八粥之后，效法菩萨慈悲奉献的精神，在新的一年活力充沛，拥有愉悦的服务热忱，展现县府团队的超高效能，一起为创造彰化新盛世、幸福好城市打拼。公益频道刘新孝彰化采访报道。